今天早晨你的光景如何？是不是一个枯燥的光景？那么，你正需要时雨滋润了。是不是一个忧郁烦恼的光景？那么，你正需要时雨调剂了。你的日子如何，你的力量也必如何。必有福如甘霖而降。福这个字在原文是多数的，意思是神要降各种不止一样的福。神一切的祝福连在一起，像一条金链一样一一降下。天父，如果你给我们得救的恩典，你要给我们得胜的恩典，恩典之上还要加上恩典。你的祝福真如甘霖一般。天父，让枯萎的植物张开它的叶子和花瓣，来接受从天上来的时雨。多结果的生命常寻求时雨。我们感谢你，祷告奉主耶稣的名，阿们。